果说直接看题目哦，可能会有看不懂，为什么？因为你不知道说到底他做了什么事情，他到底要你做什么。但是如果你知道原理原则之后，其实就会很具体了，你不根本不用背。为什么？我们来看一下，它主要的作用是这样：第一个，它本来提供给我们，有总共有三段影片，那这三段影片已经帮我们放进去，放进去之后，我要能够控制它。那要怎么控制它呢？由下面的按钮，当我按下这个按钮的时候，这个影片要播放，所以按下去，它就开始播了。那这个影片哈，本来会有大概有六分多钟吧，六秒多了哈，六秒。那我们如何在 PowerPoint 里面把第一段影片哈，把后面三，它这个题目是到三秒半的以后的影片把它卡掉。也就是说，以后如果你要播个影片，本来很长的，你可以在里面卡掉。第一个，第二个是我要这个地方也是一样哈，按这个，它可以播这个影片。然后多一个动作就是播之外，有没有？各位有没有发现？哎，按的上面，下面这个没有，为什么它可以一起播呢？因为在这个影片当中，我要加一个什么书签？那这个书签要加在那个半秒的位置，这个半秒位置说，当这个书签怎么样播到这里的时候，下面这个影片也跟着播放，好，所以这个要做，以前可能要用影像处理那个影音编辑的程式才能办到，但是 PowerPoint 它已经提供给各位，你就是影片放进去，它也可以做这些事情。好，那另外的话呢，其他类似还有什么呢？还有触发的部分，另外还有就是说，本来影片哈，它的框框是矩形的。那如果说我不希望看起来感觉硬邦邦的话，你可以在这个地方设一个圆角。那怎么样把它改成圆角？这个就是题目要求的。那等一下我们逐一来看哦。第一个就是请各位先把这个档案哦，先把它开起来。那我们也是一样，先产生我们需要的档案，在数科练习里面的这个第408哈。野生动物影片欣赏，那这个功能在2007以前的版本都没有，只有在2010以后的版本才有，所以这个题目算是新的啊。你会发现打开吗？它这个地方是是矩形的，那你要把它变成这个圆角 ，OK？ 那怎么改呢？等一下逐一来看。所以第一个它要我们做的动作，我们来看一下。第一题的话呢，它这个是408。这题算中的哈，那第一个就是有六个题目了哈。第一题就是说编辑及剪辑左上的视讯，然后呢从头到3.3秒的位置，所以呢我们要怎么剪辑啊？那早期你要必须要找什么？找一个影片的剪辑工具来剪。不过 PowerPoint 里面已经内建了，在哪里呢？特别就要你点这个影片之后。上方有一个更正一下，在播放的位置在这里，好，播放的位置其实它已经提供给你很多东西了，在哪个地方呢？剪辑视讯，所以呢，你以后有没有影片放进来不用剪的了，放进来它自动帮你剪，你找到播放里面的剪辑视讯，那要怎么剪哦？其实这个工具也蛮好用的，点下去之后，它会跳出什么呢？跳出一个这样的一个视窗，那其实这个视窗应该很好理解吧？头有没有从哪里开始？假设你有一个影片很长嘛，那你希望像这一题是它的总长度是 6.233 秒，那我要把它改成3秒的话，其实最简单的方法嘛，你当然可以一边看一边剪。那我们这边的话呢，它有给我们一个数字，就是3.3 哦，所以这边的话直接改成3.3哦，直接输入上去也 OK， 3.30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再移到别的地方去，它就会自动帮你从0到3.300的位置帮你剪出来了。所以这个时候按确定哦，确定之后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时候如果播放的话，它就只会播到3.30的位置，有没有？就停下来，后面就不会播了。OK， 所以你会发现，哎，这个工具还蛮好用的。以往你要再去找工具来剪辑，这个时候不用了，所以第一题就完成了。
那再来的话，第二题也类似。第二题的部分的话，它要我们做什么呢？第二题要我们做的是，也是一样，右上就是另外一个，它要从 3.36 秒到 6.233， 其实就尾巴哈，并且再加上书签。哎，这个地方多考一个书签，会不会加书签呢？那我们要怎么剪辑一样，先点它播放里面的视讯，剪辑视讯。那其实哦，这一题主要是尾巴一样，头不一样，所以头的部分你可以拉一下。那当然这样拉不准了，你要刚好拉到那个题目要求的那个多少 ,3.36 哈、哦、应该蛮困难的，所以直接怎样从这边大概拉到差不多位置，直接再来改 3.360, 应该后面是一个 3.36 哈、哦、它少一个0，自己补一个0上去。那打完之后记得哦，请各位移到另外一个格子，可能如果你修改前面你就移到后面，这个时候才会套用上去。跟前面那一题那个什么那个时针分针最后不是转角度一定要按 Enter 是一样的道理。那这里是要什么移到别的地方，然后点击就 OK 了。那你会发现这个数字就 OK 了，按确定，这个地方也剪辑了。不过呢，我要怎么再增加什么一个书签，这个书签呢，我们可以决定这个书签出现的话去播放底下的影片。诶，那这样的话就还蛮好用的，有没有？以后如果你这个播完了就再播下一个，下一个播完了再播下一个，诶，那可以好像感觉有点特殊的那种连载的这个效果出现、哦、所以这部分的话呢其实也非常简单、哦、怎么做、哦、来加书签。那我要怎么样在半秒钟的地方、哦、加上书签呢？其实非常简单、哦、如果各位要加书签的话，第一个呢你可以透过什么呢，这边底下有一个就是向前向后的一个慢速移动，那移动的距离就是每按一下是 0.25 秒，所以如果说题目要我们在半秒钟的话，那你要按几下呢？按两下嘛，对不对？一下。不过有的时候你会发现它会移得很快哦，你游标放在上面哦，你会发现只要按住标放，它有时候会多一下，所以你会发现哦，这个有点太过灵敏了。所以哦，等一下记得不要放，它自动好像会自动往前了，有没有？按一下，它好像自动会帮你增加好几秒，没有关系，那就是等于是移到半秒钟的地方，对不对？这个时候的话，特别就是加书签的方法，第一个从底下的这个地方去移动到正确的秒数。第二个的话，请各位看一下这边的功能，新增书签就是这里，所以你就按下新增书签，这个影片呢就有个书签了。那你这个书签哈、哦，当然有好几个书签了，你可以看怎么样去布局吧。所以你会这边发现这个工具哈，哎，你懂得利用的话，哎，可以发很多的创意。像网络上 YouTube 上很多的影片，你如果说要播，就是说在报告的时候呢，播给大家看的时候，哎，也可以用这种方法来做哈，应该效果会蛮棒的。好 ，OK， 而且应该会很多人问你怎么做的吧？哈 ，OK， 再来的话呢，哈，我们做完第三之后哈，这个地方就加书签了。再来第这个是第二的第二小题，第三是加上圆角矩形。那圆角矩形怎么做呢？其实也非常简单，本来不是圆角，对不对？你可以直接在格式上面，格式上面如果说要加圆角矩形的话，特别注意哦，是在格式里面的影像图形上面。如果你要把它变成任意的形状的话，有没有这边有没有圆角矩形呢？有吧，在这里，对。这个时候呢，你把它点击的时候，它就会帮你套用在这个影片的上面，有没有发现圆角形就套？所以啊，这边有很多的效果了，你可以任意的啊，甚至如果你要做一个很奇怪的，像奇怪的形状，像心形，可不可以按下去，它变心形了？不过这个可能在特别的节日可以派上用场吧？OK， 那这边把它Ctrl Z一下。所以呢，如果你要这三个哈、哦，通通一起套用，可不可以？其实也可以啦，按 Ctrl 键。不过 Ctrl 键特别注意哦，就是说它 Ctrl 键按住的时候哦，你如果不小心怎么样去移动到的话，它会变成复制哦，所以还是要善用哦。Ctrl 键按住啊，点一下，
如果你不小心点偏了，有没有会变这样子？所以这个时候呢，你的手绝对不能抖，抖一下就变成这样子。啊，如果不小心复制的没关系，Ctrl一下。好，记得哦，选一个，然后再Ctrl键点第二个，点第三个。那不要偏了，一偏的话就变复制了，OK。然后这三个的话可以呢，把它改成圆角矩形，哎，就全部圆角矩形了 ，OK。那就完成了第三个步骤了。第四个步骤我们要做什么呢？按一下这个左下面的那个按钮，有没有码的这个那个按钮的话，可以去拨这个，要拨这个，那这个要拨这个，那这个是由这个去触发的，所以它的顺序大概是这样。那我要怎么样点它拨这个，特别注意那个触发事件刚好跟我们点击的刚好是倒过来，也就是说我点它，但是呢我们在设计的时候呢，不是由这边去触发，而是什么，在这边这一个它叫怎么触发呢？在动画里面有一个叫触发程序，当按一下什么呢，按一下，那你会想说，哎，到底按哪一个才是这个到底是什么，对，你不知道没关系，我刚刚讲过你可以从常用里面的什么呢，选取窗格，你先去点这边一下，它就告诉你有没有，哎，这一个叫做 picture， 这个是13嘛，看起来叫13，然后呢旁边这个叫什么呢，旁边这个叫 picture 14， 所以 就把它记起来， picture 13 picture 14、那再来的话就是点有没有放这边，然后呢我们就是到什么呢，动画里面找到触发程序，那它什么时候被触发呢？啊，不过特别注意哦，这个地方它已经帮我们做好了。你将来呢，记得就是说，在这个地方一定要先做一个动画。这个动画什么动画呢？就是插入一个新的动，这个动画是播放。那播放什么？播放当它这个地方有个播放动画就出来了哈。特别注意是插入一个，这个已经做出来。也就是说呢，点它的时候呢，去做一个播放动画之后，再来做触发程序。这个触发程序是由它来触发，不然的话呢，如果你这边没有做，这边其实你可以把它移除掉。假设你没有好了，这个因为已经做出来了，这边有三个嘞，本来是没有。如果你们将来实际上做的时候呢，是没有这些动画的，那你要自己把它产生出来。产生的方法很简单，第一个就是直接怎么样，再选它，对不对？选什么播放就好了。这个时候不就有个，有没有一个这个在播放，这个播放，因为我们这个题目已经帮你做好了，所以你不用做啊。可是如果将来你真的要用啊，你不要说你忘了播放，按下去奇怪怎么都不会动，因为你动画都没做好。所以呢，触发程序里面有一个重点，一定要先做动画，再去触发，它才会去把那个动画给执行出来。OK， 这个地方是重点哦。然后这边已经做好，把它再恢复起来哦。好，那再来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说，如果要让它触发的话，就是第一个点它，第二个触发程序由谁按一下呢 ？Picture 13，有没有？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由它去触发它，那这个是由谁触发呢？由 Picture 14，所以点这个地方触发程序选择什么呢？ Picture 14，那它由谁触发呢？由它的书签，所以呢点它之后的话，触发程序有没有书签呢？本来是按一下，对不对？看一下下面有没有书签，有书签，所以刚刚不是加了一个书签，对不对？触发程序做法一样，由书签触发，选择什么书签一。你刚刚加的如果没有做特别的设定，预设就是书签一，那就把这个书签一加上去。所以他们的触发的程序大概是这样，就是你点这个触发它，点这个触发它之外，它播放到半秒钟也会把它触发起来。 OK， 所以呢这个地方我们基本上已经做完了所有的设定。那最后呢，你可以看一下，播放一下来看一下，
基本上呢，按下这个，它有播放了，有没有？而且只有播放到三秒，播放到这个位置是 3.3 秒哦。那这个按下去的话是这个波，然后到这个40，等于是50，就是 0.5 秒的时候呢，会触发它。OK， 大概是这样子。